我就想啦吼，我最近投资啦，是要创啥？你敢会使借我一笔钱？嘿，你就是讲我相片，你的赖的新的相片嘛，就是恁孙啊恁的相，你就相信啦，钱就回给伊啊，你回去哩，诈骗钱。所以吼，咱个敲电话给你，讲伊是相是相换电话，咱绝对唔好相信。今天是我们暌违三年的第一个室外的活动。那我们今天是我们的112年的韩式庆端午。那我们彰化这边主要邀请了320位的韩式朋友，那一起来跟我们与会，然后让我们就是接受社会大众的关怀与爱心。那我们有准备物资包，还有肉粽，一个人有2颗肉粽，来一起来让这个社会更加的温暖。今天很开心代表王惠美县长来参加我们仁安基金会在端午节前夕对韩式的关怀，用爱帮助韩式，让他们能找到依靠，这样的一个活动。那现场有我们的慈善会，还有我们的大小事的版主，还有我们里长伯我们的陈孟圭里长一起来这边关心我们是公司协力，我们希望在端午节前夕，大家在欢乐的时候，还要记得社会上有一群需要帮忙的。所以我们说彰化真的是一个很有爱的地方不管是民间的力量，还有我们地方我们里长伯的力量，慈善会的力量，大家一起结合在一起，我们公司协力来让我们的弱势能得在最需要帮忙是能得能找到依靠，能找到协助，很非常谢谢仁安基金会一直在我们对韩式的照顾，一直不遗余力，帮助了政府出，不管是人的照顾，在地方提供的住宿，我们真的这边特别表达最深的感谢谢谢我们站长带领的团队，那也在这边恭祝我们所有的乡亲们端午佳节快乐，一切平安喜乐。在领取的时候不要推挤照顺序一个一个来。义诊和义检服务完的民众朋友，我们可以先就坐，可以先就坐不要急。来，拍水。